曾经参与过高雄气爆、维冠大楼倒塌跟华山大草原命案的民间搜救犬，名字叫林志玲。他9月2号睡梦中离世，结束了10多年的救援生涯，救过了42条性命。他也堪称是国内年纪最大的民间搜救犬了。2018年轰动社会的华山大草原命案，涉嫌教练杀害学生。而在警方锁定他之前，民间搜救犬林志玲已经在嫌犯住处闻到关键的线索。他笔电是在这里面，是不是？之前笔电在这里。凶嫌一开始还故作镇定，但林志玲已经在嫌犯床头闻到死者的味道。一看那个动作很亢奋，你就知道不对劲了，就快点拉开了。林志玲是一只威马猎犬，他曾经参与过高雄气爆跟维冠大楼倒塌救援，在他的救援生涯中，一共找到过42个人。教官陈新伟独自训练搜救犬，20年来投下无数心血。林志玲是他训练的第一只搜救犬，不过他在9月2号睡梦中离世，结束10多岁的救援生涯，也堪称是国内年纪最大的民间搜救犬。他已经完成他这一生的任务了，他可能到了另外一个层次去了。教官祝福林志玲到另外一个世界的草原进行奔跑，也把救人的精神交棒一代一代传下去。华视新闻黄祖云、张春峰台中报道。